要跟您说的就是最近讨论度特别高的过敏。先要给大家尝一尝我手上给4位健康学员准备的茶，这是来源于4代中医世家传承的缓解过敏的方。尝尝，薄荷味的。现在我鼻炎特别厉害，挺润的，还有股酸酸的味道。有点好像有点是山楂呀，还是梅子那个清香那个味儿。您现在啊正在面临着这个过敏的困扰，每天鼻涕横流、眼泪横飞啊，整个状态特别不好。告诉您，这个缓解过敏的方子，咱们必须得把握住。先要请上的是本期的健康导师，让我们掌声欢迎一下来自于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中医院呼吸科的副主任医师，我们的朱主任，欢迎朱主任，您好。主持人好，来有请。观众朋友大家好。很多朋友们都跟我们反映，这上劲儿了，过敏的症状又出现了，是，而且好多朋友们他经常用西药，用的时间久了吧，他也有一些担心，所以您给我们带来这个缓解过敏的方子是4代中医传承的。我们家呢，其实传承于咱们北京京城4大名医施基墨这边。然后呢，我的爷爷呢祝辰宇呢，他呢是那个协和名医，但是他当时首先是跟施老学习中医，他是他的大弟子，是拜过师的那种大弟子。然后呢，因为学的非常好，所以呢跟施老的这个大女儿我奶奶施月华，她就喜结连理了，2个人就结婚了。所以呢，我们这个汁儿呢，它实际上是有这个血脉的一个传承的。今天给大家喝这茶呢，其实来源于我爷爷的一个比较有名的一方子叫过敏煎。然后我根据这个过敏煎里边找了几味适合做茶的药，然后呢还添加了一味薄荷，确实有薄荷。添加薄荷之后呢，然后大家喝着口感也好，而且它有一定的这种预防和治疗轻度这个过敏的这么一个作用。原来有一个原方叫过敏煎。过敏煎，对。这个是专门在临床上用来治疗的。是因为那个过敏煎呢，其实它这个药非常有意思，它是咱们建国后，第一个用西医病名作为中医这个方剂的一个方剂。整个过敏煎呢，大家可能会觉得，哎呀，会不会凉啊？会不会对脾胃不好？其实整个过敏煎药物组成呢，它是一个偏温的，喝起来口感呀，还有这个治疗的作用啊，还是不错的。听完了之后，哎呀，更想了解了，这具体用的是什么药？如果真的出现了过敏，还能够怎么去缓解一下症状？来看本期节目的几个关键点。首先，第一个啊，我们来看揭秘传承4代中医世家的抗敏良方。第二个，痒、肿、喘，识别过敏危险症状，莫让哮喘发作。第三个，远离过敏剂的多重陷阱，生活中的小事儿正在加重过敏症状。先来拆解第一个啊，揭秘传承4代中医世家的抗敏良方。原来过敏煎里边其实就这5味药。这看见有乌梅了。对，这是乌梅。那刚才那酸的那是酸的是乌梅，对，没错，不是山楂。因为乌梅的话来说，咱们老北京人都很喜欢，是吧？酸梅汤。对吧？然后就乌梅是作为一个主要的一个样，而且呢，它酸甜可口，而且呢，这个望梅止渴嘛，也能生津止渴。还有一个，它有一定抗过敏的作用。那个是这个甘草，这是甘草，对。这个呢？这个是五味子吧？这是五味子，对。哎呀，这2个啊，一是防风，一个是咱们的银柴胡。防风呢很有意思，它不光是能有这种抗过敏作用，而且它能够美白皮肤，还有细润皮肤啊，防风非常好。还有呢，咱们的银柴胡，大家可能听说咱们的柴胡或者北柴胡比较多，银柴胡没有听说过。这个呢，其实很有意思，它跟柴胡不是一个科的，但是呢，银柴胡呢，它主要2个大作用，一个呢清虚热，还有一个是清肝热，就是肝就是咱们病字头下边一个甘甜的甘啊，这种清肝热，就是咱们脾胃方面的这种积热余热。这种它能够清，而且呢，像老年人啊，还有这个有些小孩的这种虚热，这种情况它也能清，而且它也是基本上比较平和，是一个不太伤脾胃的一个药，非常好。我在想哈，因为平时过敏的话，不光是可能眼睛流眼泪，鼻子流鼻涕。可能皮肤也会瘙痒，所以您刚才说到防风的时候，它对皮肤也好，所以可能这个过敏煎就能起到这个对于皮肤保护的作用哈。过敏煎呢，主要的作用它一个是能够这个祛风，另外一个能润燥，因为我们叫做酸甘化阴，它能够润燥。然后呢，咱们你像发作的时候，这个虽然鼻涕眼泪流，但是大家还会觉得鼻子堵和鼻子有时候有的人干啊，它会有这个，还有眼睛也是特别痒痒。这个时候呢，
从中医来说，它是有风邪的。有风邪的话，你一个是驱风，有咱们防风可以驱风，还有一个润燥。这个情况来说，大家这些症状就能比较缓解一些。而且呢，刚才说了，其实从这个它是一个以西医病名命名的一个中药方子，所以呢，它有很好的一个抗过敏的作用。它本身这几味药都有一个抗过敏作用。上周三我儿子他就过敏了，我儿子12岁嘛，他眼睛痒红，就是结膜就是水肿和那红了。充血了，然后呢，还有就是打喷嚏、流鼻涕，一打喷嚏几个甚至10几个，然后流鼻涕跟水长流似的这样。这样我说后来我老婆跟我说你给你儿子开点药吧，我就开的这个药，实际上就是我们家过敏健，然后我也是稍微加了点别的药，加了点之后回去给我儿子吃，我儿子喝完之后，礼拜4喝的，上午喝的，然后礼拜4，晚上我回家的时候他已经没有这种充血的一个情况，而且他打喷嚏频率明显降低了，基本上就不太打了，也不是很痒了。然后我问他，我说这药好喝不好喝？他说，反正还行，不是特别好，毕竟是中药嘛，它不是那么好喝，但是口感方面还可以接受。这个其实是临床上才能用的，对，咱们自己如果哪怕说知道了，但是大家发现了我们没有出配伍的用量，所以就是不建议大家自己在家乱用啊，这毕竟是药。临床用的时候也会根据不同的病人不同情况去加减用药，这样疗效会更好一些啊。降敏代茶饮，乌梅5克，薄荷3克，甘草5克。大家如果说想要在家用这个缓解方的话，薄荷这一味必须得有。对。然后乌梅和甘草，还有甘草。对，乌梅、甘草，然后加点薄荷。为什么这么加呢？是因为薄荷咱们清咽利喉啊，对于这个嗓子还很舒服。一般来说不用太多啊，因为乌梅的话，大家搁1个到2个就 OK 了。然后呢，薄荷来说，搁3克到5克就可以，因为薄荷很轻，其实3克就不少。然后如果大家家里有养那个鲜薄荷，其实就摘那么4、5片叶，搁里边泡啊，就挺好的。其实鲜薄荷还是更推荐一些。然后就是甘草，甘草也是放2、3片就够用。主任，像罗叔叔这种情况，他现在已经开始过敏了，咱们就是代茶饮，一天喝多少次，还是可以从早到晚都这么喝？既然是代茶饮，就跟茶水一样，你可以从早到晚这么喝。浓度呢，因为随着冲泡它会淡的时候呢，咱们再加一些，然后使它浓度基本差不多就可以。但是还是这么说，因为这是一个食疗方子，所以呢，它治疗作用呢偏于柔和，偏于慢。所以呢，你要想说症状特别严重的时候，还是要去看医生，还要吃药，这样的话呢会更好一些和更快一些。主任呢，比如我每天我喝茶，跟茶混在一块行不行？茶呢它还是有一些解药的，所以尽量不要跟茶一块喝，你就是代茶饮嘛，拿它代替茶，代茶就行了，对就可以了。过敏季必备的良方啊，所以大家呢一定要记录一下啊。如果说您想了解详细的内容，也可以现在赶紧扫码进入大讲堂的直播间啊，详细的问一问主任。说到症状，您也提到了您家里孩子是眼睛痒，刚才罗叔叔来化妆的时候就说眼睛还难受呢，眼睛痒急痒，我现在就痒痒，我就老想挠鼻子痒痒，打喷嚏，打喷嚏能打20来次来个，就是有时候我开着车，突然人家后车说你怎么慢了？因为我这打喷嚏，对，很危险那个开车时候。对。然后再一个呢，就是皮肤有时候痒痒，说不准哪块就红了，就痒痒就挠。还有一个呢，就特别不好的就是什么，晚上睡觉鼻子堵了。就是你要是说打喷嚏，我就觉得我还能忍受，我起码鼻子是通的啊。你鼻子堵了以后，我就没法睡觉了。实际上我现在也很困，就是每天晚上都睡不好觉。确实比较典型的过敏症状，您这个。那么这个呢，其实我这边建议居家的建议就是您把您的枕头枕芯换一新的。为什么呢？有时候咱们可能用除螨仪啊去吸啊什么的，但是你可能只能杀死螨虫，但是呢，你螨虫粪便可能你也杀不死，而且你带不走。所以这时候呢，比较简单的方法，比如咱们老百姓常用的就是荞麦皮的枕头。这个时候呢，你给它买一新的。买的时候呢，最好是那种真空包装的，这样的话它除外其他的这种污染啊或者其他灰尘什么的。回来之后你拆开再用。现场咱们4位健康学员，大家枕头用多少年了？哎呀，都不知道多少年了哈。我觉着我们那枕头10-20年是有了，3个月换一次。3个月换一次啊？那您还过敏吗？我还是有些过敏，然后尤其是等到像北京这是柳絮飘的时候，或是那种有点花，然后呢我就出门必须要戴口罩了，要不然就是特别难受。它的比较明显的就是晚上呢就是流鼻涕，有的时候地上都好多汁，就是非常难受，到时候晚上就很影响睡眠。最近怎么样？最近还好，变季的时候，然后到朱主任这块
也是先用一些这样的药，就是抗过敏。郝女士能平均3个月换1次枕头，就是因为是主任患者。换枕头这事儿还真是头一回听说。那我回去我就赶快换枕头，因为一躺下我就呼吸就困难。现在我不光是这个问题，就是我现在睡觉睡不好，呼吸困难，已经影响我大脑了，忘性也特别大。不是老出差嘛，从来没有丢过这个行李，然后前一阵我出差，然后三个行李丢了1件，嚯！得亏后来人家那个列车员给保存到西客站，我去招领一下。哎，看到我们现场的健康学员，这过敏的时候症状真是太痛苦了，这苦水啊一个劲儿的往出倒。当然，其实有很多啊典型的症状，咱们是必须得了解清楚的。来看本期节目的第2个关键点：痒、肿、喘，识别过敏危险症状，莫让哮喘发作。痒、肿、喘，您先给我们拆解哪个？先拆痒吧。哦，皮肤痒、眼痒、鼻痒。鼻痒，对，皮肤痒呢，大家都知道，有时候会皮肤痒，然后呢，有的人起皮疹，有的人呢，可能最开始的时候他并不起皮疹，还得再过一段时间起皮疹。眼痒，刚才大家说的，尤其过敏性鼻炎的时候，眼内眦的这点痒是有时候非常非常难忍，没法挠哈。对你揉。然后揉完之后，有时候甚至有结膜炎啊什么这种，因为手脏嘛。然后呢，你说你不揉，它痒的你钻心，它有时候睡不着觉。鼻子痒也是，鼻子痒就是咱们会打喷嚏，啊，使劲的打喷嚏，打得你头晕目眩的，啊，这是这种痒。对，这种痒呢，它跟你接触这过敏原的浓度什么的也有关系。比如说接触很少，可能你的症状比较轻；接触多了之后，或者浓度很浓，这个时候你的症状就会比较明显一些。然后我就想起我们家孩子了，他也是过敏，好几10个喷嚏那么打着，然后从来都是夹着一包餐巾纸，随时擦，就这么的擦。然后他就是痒到什么份儿上啊？他老痒，有时候手就顾不过来，他就老这样。哦，现在就成了习惯了。就老这样，这个时候呢，他说是因为里边难受，对，捏也不是，然后怎么弄也不是，现在就老这样。咱们或者做鼻冲洗，这样的话它能快速的带走这种过敏源，还有你的分泌物，这样的话一个鼻子通了，另外一个你的感觉会好一些。另外一个呢，咱们平常时候也可以用擤鼻子方法，但擤鼻子方法大家不要说这么这么使劲擤，尤其不能两边一块按啊，两边一块按你压力太大，它这个反而上去并不好。应该什么像我这样说。就是你的舌头顶在上牙膛，然后呢出气，这种时候呢，你的鼻子不通，但是它有一个向外，有助于你这个鼻涕咱们这分泌物的一个引流，引流通畅之后呢，你鼻子就不太容易堵啊，不太什么，会更好一些，会更舒服一些。接下来肿，我们来看一下啊。肿呢，咱们就是眼睛肿，还有喉咙肿。喉咙肿这是非常严重的情况，喉头水肿这种情况，一旦过敏，这个是危及生命的。喉咙肿这一块加了一个巨大的感叹号，这就是格外提示大家注意。接下来就是下一个症状，这个大字儿喘，憋气也有一个巨大的感叹号，还有一个喘息声。罗叔晚上睡觉憋醒，这算不算？算憋气，而且憋醒的话，其实要引起重视，因为这个对于我们医生来说，这个是要引起重视和必须要处理的事情。我有一次在夜班值班的时候，我们一个老爷子，他就是晚上哮喘发作了，他跟我说，朱大夫，你快点救救我。我们就说这是语言断续啊，这个时候说明他的喘憋、呼吸困难是非常非常严重。咱们普通的一句话，他需要分3、4段去说啊，这时候就很重。我家里头也有人啊，就是之前呢，因为正好也赶上感冒了，就开始咳嗽，咳嗽了1个月不见好，总咳嗽，吃消炎药也不管事儿。后来就是有那种拉风箱的那种喘息声了，就那个声音出现了，呼气响的小鸣音。对，然后赶紧到医院看。结果发现就是过敏性哮喘已经出现了，像咱们吹哨一样，以前叫哨鸣音，吹哨一样，它狭窄空间它才会有这个尖锐的声音，说明你的小气道痉挛了或者狭窄了，这时候你的通气的时候，已经有这种病变出现，大家还是要注意。您请。过敏人群咳嗽止不住，30秒检测是否存在哮喘风险。吸气，吹，用点劲儿，好，保持住。他的这个过敏已经影响到呼吸道了，影响下呼吸道了。日常这些小事儿才是加重过敏的隐形陷阱。我们家也是传承的这耳道治疗，有时候这点呢，它有一个小凹坑，哎呀，它又晃。如果有痒这个动物的时候，一个是尽量避免自己少感冒，感冒的话尽量去治疗，尽快去治疗。精彩内容稍后继续。
这个咳的，我胸都疼，长期咳嗽，变异性哮喘，我过敏性体质，受凉感冒，感冒之后感冒好了，你流鼻涕啊也不舒服，那个消失了，但是咳都干咳，2个月、3个月、4个月，你睡不了觉，你咳了你睡不了觉，你怎么睡觉？我就吃安定，吃什么药，强制性的让他睡。都像老这样，一天都这样。这有多长时间了？年前都有了。其实我不算怎么咳这一次，我就是这个喉咙痒，然后气出不来，一直都过敏，5、6年了，打喷嚏、流鼻涕、流眼泪，然后眼睛痒痒，就是很厉害，就是得吃抗过敏药，要不然那鼻涕就不断，就跟流水一样。走着走着，眼泪就流下来，还鼻子就堵着，随身都带着这个纸。一到春天啊，比较咳嗽的多，咳的憋不上来，然后满脸通红，就这种状态，然后呢咳不出来，就是呼吸道这一块儿，哎呀，就跟扎了针似的，就那种就是堵塞的出不来，停不下来，然后呢一咳就得咳个20分钟。现在喘吗？我感觉不喘，但是偶尔可能会有一些，就是倒不上气儿那种感觉，咳嗽、喘，对，而且好几个月，冷空气啊或者怎么着，一咳就是2、3个月，就像他那样咳的没完没了。觉得应该是先是痒。然后流鼻涕、流眼泪，然后慢慢的再咳嗽，然后再喘。但是有的时候有可能上头那几步它也不明显，对，就直接就到喘，就让大家很难想象这是过敏性的这种哮喘发生了。对，因为我们叫做同一种气道、同一种疾病，那么上气道和下气道它的黏膜组织基本是相通的。这时候呢，大部分人他都是从上气道往下气道转，但有的时候呢，他上气道的过敏症状非常不明显。它直接就到下气道，然后直接这个哮喘就发作起来。咱们正常气道呢，它比较宽啊，也比较润滑。当你受到这个过敏源，然后促进这个气道呢，它去痉挛。一方面它使这个吸入物质它少进去，但是呢，它还有一个你的分泌物也不好出来。时间长了之后呢，它就不光是痉挛，它就挛缩了，它就变气了，而且它里边分泌物它出不来，它堵在里边。管腔堵了之后，它更小了，而且形成一个这种慢性的一个气道炎症，这个时候你的哮喘病就形成。我这个气管受到伤害，出现了哮喘之后，好像我就贴了个标签，我就是哮喘的人群了，以后可能就老得吸入那个药品了。那罗叔，您觉得自己现在会有这种喘憋的感觉吗？我曾经有过，就是一个是咳嗽，一阵一阵的就咳嗽，这是有过的。再一个呢，我家里备着那种药，就是气管。就要痉挛，我就要拧到一块的时候，我就吸一下。那说明其实就有可能是吧？有可能是。今天呢，您看啊，在您身边有这么一套仪器，这就可以现场来去测一下。我们今天呢，不光是祝主任来到了我们演播室的现场，还有一位啊祝主任团队的工作人员现场给您来测，来让我们掌声欢迎，欢迎您。您好。它主要测的是什么？这是一款呼出气一氧化氮检测仪器，它主要是一个无创、快捷、方便，通过口吹气就能检测咱们气道炎症的一个检测手段。我们现在呢，就是给罗叔来测一下啊。来，您把这个罩到嘴上，罩紧，别漏气。我说吸气的时候，您通过嘴用来吸气，这个小鸟呢就会下来。我说吹气的时候，您再通过嘴往外边吹气，让这个小鸟在这个范围内飞回来。吸气、吹气一口气儿，中间不要停顿。来，用嘴吸气，好，吹气，再用点劲儿，哎，用劲儿飞起来。保持住，在这边保持住，稍微劲儿小点儿，上来。对，这个你还有一些技巧。哎，这不是说1次2次就能通过的啊！再来一次，不用特别大的劲儿啊！来，用嘴吸气，吹气，吹，用点劲儿。好，保持住，就是这样，保持住，坚持一下。坚持。好嘞，可以了，好，不错。为了让这个小鸟平衡的飞在那个中间的位置，那就需要气息慢慢的、稳定的吹出去，是不是？对的，因为咱们这个在测的过程当中呢，它是根据我们不同的气道，然后有一个不同的流速，所以我们刚刚叔叔测的这个是一个大气道，它的流速要求是在每秒50毫升，所以它需要缓慢。
去用力的去吹气。这个它实际上主要是判断我们气道这个嗜酸粒细胞造成的炎症会更多，这样的话它更接近于咱们的过敏。因为咱们哮喘绝大部分都是这个嗜酸粒细胞造成的一个气道炎的。叔叔本身还有鼻部的一个炎症指标，就是他有鼻塞、鼻哑、打喷嚏这些症状，我们也可以再做一个鼻的一氧化氮。那我们的理解就是要测一下鼻子，再测一下呼吸道，对，结合着来看。结合来看，看哪边的炎症更多。我们就选通侧的一个鼻腔，然后把我们的橄榄头堵到这个鼻腔这一块，叔叔开始吹口哨可以，从头吹到尾。2个鼻腔哪个鼻腔更通畅一些？哎，来，您把这个，哎，好嘞，来准备开始吹口哨。好，坚持一下。好嘞，可以了。哎呀，很顺利啊！现在就是等待结果了，对不对？对，是的。我也喷了药了，我也吃了药了，这不会影响那个检测效果？会的，会影响检测效果。是吗72小时之内的先不要用相关的药物，但是如果你确实处于发作期，还是要用药啊，因为咱们身体安全更重要一些。哪些人群建议最好就去做一个这个？就是如果有过敏鼻炎的患者，然后最好是去做一个检查。还有一个过敏性鼻炎，然后持续的这种咳嗽、自行咳嗽、夜间发作，然后甚至有些喘鸣音的这病人更应该去做一个这方面的检测，因为这样的话呢来说呢，它能够平降你气道炎症，能够更好的、更早的得到一个治疗。我们来看一下啊，叔叔的那个大气道数值是33，然后鼻抽气的数值是478。大气道数值我们正常成人数值应该在5到25这个范围以内，叔叔的话是33，是明显是超了的。超了是不好是吧？一般咱们觉得高了应该是好啊。这个高了之后是提示咱们气道现在炎症指标是属于一个2型炎症。他的这个过敏已经影响到呼吸道了，影响到下呼吸道了。下呼吸道已经受到这还是用了药的情况下。对，如果不用的话，可能会更高。哦，另外那个数值呢？另外一个是鼻抽气，鼻抽气的话，现在的数值是478。因为叔叔现在在用药，如果说他现在的这个鼻部的这个症状有一定的缓解的话，那提示他现在用药是这个方向是对的，我们可以继续用药。数字的正常值应该是多少啊？应该是在250到500区间。哦，必须得用药，我不用药的话，这鼻子这儿是就堵死的。对，通过这个检测呢，咱们可以看出来，就是它的上呼吸道炎症，通过用药之后，它得到控制了。基本上处于一个可以接受的一个范围，但是它下呼吸道炎症其实没有得到控制，也就是说，咱们除了治疗上呼吸道以外，咱们下呼吸道也要进行治疗。罗叔叔，幸亏您今天来现场了，评测出来了。当然，我们在这儿呢也要提示我们正在观看节目的观众朋友们，如果说您现在也出现了这个过敏，最好到医院去查一下。再一次感谢我们的工作人员，谢谢您，请您台下休息。好的，除了缓解方，您还有其他的这个方法，这其他的方法是什么？我们在家能用的啊。我们家也是传承的这个耳透治疗，那么呢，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它可以让你的鼻子很快就通了，而且呢，你打喷嚏、流鼻涕这种症状很快好一些。您给我们罗叔叔试试怎么样？咱们试试。在兜里装。随身带的，随身带。外边是叫外鼻，里边呢是内鼻。我们在贴的时候呢，其实我们不光要选穴位，另外一个要看它耳朵这皮肤上一些细微的一些变化。比如说这个罗叔这点呢，它有一个小凹坑这点就比较适合贴在这个部位，它确实是属于易于别地儿的地方。然后在它的这个对面里边呢，如果大家能看就看到，看不到的话尽量就贴在它对面。需要两边都贴吗？不，这个穴位啊，因为有穴位疲劳，所以我们家一般来说就贴一边。下次再贴另外一边。我要捏一下这很疼，有点疼，呦嚯！刚才不是检测是气管有问题吗？对，气管的这点。气管的。这中间这是心脏这部位，旁边大家看这儿，偏红，尤其是下边这儿偏红，就是在心脏旁边咱们肺这个区嘛，这点时候咱们把它贴在这儿。疼吗？这点会好一些。主任，我是隔多长时间要按一次？这个其实没有什么太多，就是想起来你就摁，想起来摁就可以了。好，请坐。它按压的时候，就是力度自己能够掌控。
你要稍微疼一点。我经常跟患者说，你要稍微疼一点，不能说完全不疼，那个就起不到一个治疗效果。哦，这是平时咱们在家就能学到的方法。如果说您这些穴位没记清楚也没关系，现在可以赶紧扫码进入大讲堂的直播间，咱们再来问一问主任哈。接下来我们就进入到第3个关键点了，我们来看一下，远离过敏季的多重陷阱，生活中的小事正在加重过敏症状。在北京疾控呢，也是发布了一个征集，就是征集大家对于过敏相关的这个问题。我们选取2个问题啊，大家问的最多的第4个问题，31.67%啊，之前没出现过花粉过敏的人群，以后有可能会过敏吗？是有可能会过敏的。前些日子治疗一小姑娘，她们家里养宠物，她以前她不过敏，春节之前感次冒之后，她就开始出现了。感染之后呢，它使咱们的这个免疫力啊，就是被激活了，就是过激了。这时候呢，你再遇到一些过敏源，它就会产生一个过激反应。所以呢，就是提醒大家，如果有养这个动物的时候，一个是尽量避免自己少感冒，还有一个如果感冒的话，尽量去治疗，尽快去治疗。陶女士，您家养宠物吗？我们家养了2只鹦鹉，处理小动物的粪便的时候，或者说它在身上就是趴着玩的时候，要戴上口罩。然后呢，我还自己有专门备着，这是相当于鹦鹉服，就给它打好卫生的时候，然后戴上帽子，戴上穿上衣服，戴上口罩，就是不要接触的那么密集就行了。对，尽量去还是隔离。在北京疾控啊，这问题征集第2大类预防当中，提问率60%的花粉季出门除了戴口罩，还有哪些实用的防护措施？这个我觉得对于老过敏人来讲，这应该很有心得啊。我有这个镜子。就是护目镜啊，对，因为浓的话厉害了，我就戴上它，我就罩上，这样的罩着口罩这个啊，我也是，就是戴上它。比方我开车的时候，我一般都不开窗户。原来吧，就是一个春季过敏吧，我就是1个星期就过去了。现在我2月可能都过不去，就是等随着年龄增长，我还反而厉害了。一方面呢，是由于就是你可能接触这个浓度。这个情况可能自己没有意识到，或者还有家里的一些其他的一些东西，然后还有饮食方面一些东西。有时候过敏确实就很奇怪，像我大姑她就是吃瓜子儿过敏，但瓜子儿呢它只是对东北瓜子儿过敏。她对分这么细呢？她对华北瓜子儿她并不过敏，所以每次去买炒货的时候，她都问说。你这是东北瓜子儿还是哪儿的瓜子儿？人家肯定说我这东北瓜子儿，一说的话，转身就走。所以他吃完东北瓜子儿的时候，他这儿就肿了。哎呦，这么厉害！对，它很重。今天祝主任其实可以说给我们带了全方位的防过敏的方法，从我们的代茶饮，外加上耳穴的方法。再加上日常生活，咱们应该规避什么？那如果说您还没有掌握，或者说您还想了解更多，现在呢也可以赶紧扫码进入大讲堂的直播间哈，咱们详细的来跟专家沟通一下。我看了他看我啊，是啊，那你也要看他，看左边，然后再看右边，再看上边，再看下边。想知道自己是不是节节易感体质，拍张眼照就能出筛。五脏六腑之精气皆上注于目。为什么同样的生活习惯，有人一长结节，有人却没事儿？有些人他会是天生来的，还是后天的因素比较多？我就害怕我倒下，家里没人管啊。我总不想活了，真的。我就有一段时间，我就觉得我就不如跳楼死了，就那种感觉，因为你就觉得你就是个废人了。下期全民健康学院邀请北京中医医院权威专家告诉您如何对症调理体质，消散结节，守住身体平衡。精彩节目敬请关注。